小牛在哪裏？山上有10頭牛。左看看，1、2、3，左面有3頭牛。右看看，4、5、6，右面有3頭牛。再看一看，7、8、9，中間有3頭牛。還有一頭小牛呢？它在大樹下。讀一讀，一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中間，左面，右面，